这个就是我们的度夏宿舍。那整个的这个宿舍的格局呢，还是比较紧凑的。度夏的队员呢，基本上是在每年的12月到2月份是在这样工作的。就所有的家具，尤其是这种收纳柜子啊，包括床啊、写字台，这都是在国内跟这个模块一体化的装配啊，一起运到南极的现场。这样的话，我们一方面可以保证现场的工作效率会比较高，另外一个呢，也可以让现场的建筑垃圾降到最低。